太阳暖洋洋地照耀着森林小学。丽丽蹦蹦跳跳地走进教室，发现了一个陌生的身影。那是一只毛茸茸的小熊，它独自坐在角落里，看起来有些紧张。安，你是谁呀？丽丽好奇地问道。安，小熊吓了一跳，抬起头，小声地说：“我是波波，新来的。安哇，欢迎你，我是丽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”丽丽热情地说：“别害怕，这里很好玩的。”安，兔子老师走进教室，温柔地说：“同学们，今天我们班来了一位新同学，他叫波波，大家欢迎他。”安，大家一起鼓掌欢迎波波，但波波还是有些害羞，低着头不敢看大家。安，上课的时候，波波总是默默地听着，不敢举手发言。丽丽看到波波这么害羞，就主动和他说话，帮他解答问题。安，下课后，丽丽邀请波波一起玩游戏。刚开始，波波还有点犹豫，但在丽丽的鼓励下，他慢慢地加入了大家。他们一起玩捉迷藏，一起荡秋千，一起在草地上打滚。波波渐渐地露出了笑容。安，傍晚，猫头鹰校长慈祥地看着波波，说：“波波，你今天在学校过得怎么样呀？”安，波波开心地说：“校长，今天我认识了丽丽，她对我很好，同学们也很友好，我喜欢这里。”安，猫头鹰校长欣慰地点点头，说：“那就好。森林小学是一个充满爱和关怀的大家庭，希望你能在这里快乐地成长。”安，晚上，波波躺在床上，回想着今天发生的事情，心里暖暖的。他想，森林小学真是一个温暖的地方，他一定会在这里交到更多的朋友，学习更多的知识，成为一只勇敢自信的小熊。